舞台的聚光燈總是偏愛修長的身影，鏡頭掃過時，人們的視線也習慣性追隨那些高挑的輪廓。於是，當周深第一次站在大眾面前，那個數字1.61米就成了釘在他身上的一枚標籤。這枚標籤跟隨了他整整10年，從選秀節目的初試提升，到春晚舞台的萬眾矚目，他如影隨形，像一道尖尖的陰影，總在最燦爛的時刻悄然浮現。人們談論他的嗓音，驚嘆他的唱功，但總有人不忘補上一句：可惜就是矮了點。這句可惜裡藏着磨意的刻薄，也映出世俗對完美的偏執想象。10年足夠一個少年走過青濕，在荊棘叢生的路上把傷痕磨成繭，再把繭化作翅膀下的鳳。他未曾公開辯駁，未曾憤怒回擊，只是站在麥克風前，用一首又一首歌，把那個數字衝笑病唱成了傳奇的注腳。在這漫長的時光裡，關於他單身的猜測也從未停歇，粉絲操心，路人好奇，媒體偶爾捕風捉影。人們樂於編織浪漫的劇本，為他安排才子佳人的戲碼，可他始終獨自站在舞台中央，仿佛如人間煙火隔着一段透明的距離。直到有人慢慢讀懂，他不是沒有心情，而是把所有的心情都提前預知給了音樂，那是一種更遼闊、更孤獨，也更忠貞的愛戀。當一個人反覆被一個數字定義，他要麼被他壓垮，要麼將他踩在腳下成為新的起點。周深選擇了後者，但這條路遠非豪言壯語那般輕鬆。出道初期，他面對的不僅是行業對新人慣常的挑剔，更有一種針對他外形的近乎娛樂化的消解。綜藝節目裡，同場嘉賓的鞋跟高度俱被刻意對比，網絡評論中身高相關的話題總能獲得超乎尋常的互動量，甚至在一些採訪裡，記者也蓋以關心為名，將話題引向這個無法改變的生理特徵。他並非麻木不教，那些尖刻的字句像細碎的玻璃渣，鋪在他必須走過的路上。可他明白，在音樂的世界裡，聲音才是他唯一的通行證。於是他把所有反擊的力氣都轉化成了練歌房的日夜。他研究氣聲的駁口，探索換聲鈎的平滑過渡，在別人休息時反覆聆引自己的錄音，像雕刻家面對頑石，一作一作剔除瑕疵。漸漸地，他的現場演唱成了行走的 CD 代名詞，每一次高音綻放都讓聽眾忘記去注意他的身高，因為那聲音本身具有拔地而起的力量，足以插滿整個場館的穹頂。然而網絡的記憶遠比想象中頑固，每隔一段時間，舊事就俱被重新翻炒，配上新的標題，再次推送到公眾眼前。他曾在一次直播中輕描淡寫地說：大家開心就好，我的身高不會變，但我的歌可以一直進步。這句話平靜如水，卻讓許多粉絲瞬間淚目。那是10年隱忍後釀出的豁達，是用實力換來的從容。他沒有煽情，沒有肉慘，只是繼續轉身走進錄音棚，把每一次爭議都當作背景噪音，而他的歌聲始終是那個及過一切的主旋律。關於他單身的緣由，外界的揣測從未停止。有人越是工作太忙，行程密集到全年無休，戀愛成了奢侈品；有人猜他標準太高，圈內男覓知音；更有甚者，編排出種種揮劇化的情節，仿佛他的感情生活必須是一出跌宕起伏的連續劇才配得上他的歌聲。但若仔細聆聽他唱過的每一首歌，便會發現那裡藏着一份更完整的答案。他在大魚裡唱的守望，是洲對出那種不計代價的守護，那份心情早已超越了男女之愛，抵達了某種宿命般的承諾。他在達拉崩吧中，一人分析多角，用聲音演繹出完整的故事王國，那份沉浸是把自己全部打碎又重組的過程，容不得半點分心。他在翻唱自己按門鈴自己聽時，那種孤獨的自洽與警惕的溫柔，分明是一個習慣了與內心深淵對話的人才具有的質感。音樂對於他從來不是職業那麼簡單，而是一種存在的形式，是他與這個世界交換體溫的唯一渠道。當一個人在藝術中獲得了如此飽滿的情感體驗，現實中的戀愛關係反而會顯得淺薄甚至多餘。
不是因為不渴望溫暖，而是因為他的情感容量已經被音符填得太悶，悶到再擠進一段世俗定義的愛情，就可能打破那種精妙的平衡。他曾在某次小眾音樂分享會上坦言，自己錄歌前會先給歌曲寫一封信，把自己想象成歌中故事的親歷者，用第一人稱去感受每一個情緒的節奏。這種近乎儀式感的投入，意味着他每完成一首歌，都經歷了一次完整的愛恨別離。一年幾十首新歌，加上數不清的現場演繹，他等於在反覆經歷幾十次甚至上百次情感輪迴。這樣的生命密度，讓他在30多歲的年紀裏，擁有了遠超同齡人的情感閱歷，卻也讓他更難在現實中找到能夠同頻共振的靈魂。他並非拒人千里，只是他的世界裏，麥克風比玫瑰更懂他的心跳，錄音室的燈光比燭光晚餐更能照現他真實的樣子。那些替他着急的人或苦未曾想過，一個把靈魂都拆解成樂句供世人靈引的歌者，哪裏船有多餘的完整去經營一場普通人的戀愛？他不是沒有心情，他是太懂得心情的代價，於是選擇了一種最安全也最壯烈的方式，把所有的愛都留給那些永遠不會背叛他的旋律。這份選擇背後，是常人難以想象的自我撕扯。舞台上的他光芒萬丈，收放自如，可聚光燈熄滅後的深夜裡，他也要面對作為一個普通人的寂寞。他曾在一段被遺忘的採訪花絮中低聲睡，有時候錄完歌回到酒店，打開電視讓房間裡有聲音，卻不知道該把心裡的那些情緒講給誰聽。但他旋即又笑起來，預算好明天船要錄下一首，有歌陪着，不算太糟。那個笑容讓在場的工作人員沉默了苦久，或苦正是這種與孤獨共處的能力，讓他的歌聲裡總是有一種奇異的共情力。他能把起鳳了唱出少年歷盡千帆後的蒼茫，把燈火裡的中國唱出馬家團圓時的溫柔暖意，把花開忘憂唱出歲月沉澱後的釋然。聽眾在耳機裡得到安慰，卻少有人想到，那個安慰別人的人正在用自己的寂寞餵養着藝術的火焰。他像一個把自己的情感切成薄片，一片片分給聽眾的錘子，到最後自己盤子裡所剩無幾。可他不後悔，因為在音樂這個永恆的戀人面前，他既是付出者，也是得到者。每一首被反覆打磨的作品都配永遠祝於他，不配離開，不配變心，不配用世俗的標準丈量他的高矮。這種確定性與安全感，是人世間最難得的奢侈品。他偶爾也會在社交媒體上曬出和朋友的聚會照片，有音樂人，有製作人，有多年老友。畫面裡的他笑得毫無防備，像個普通的鄰家男孩。可細心的人會發現，那些照片從不配有曖昧的兩人同框，他的邊界清晰而禮貌，仿佛在心底畫好了一個圓圈，圈內只容得下他自己和音樂。粉絲們漸漸不再追問他的感情狀況，因為他們從歌聲裡聽懂了，當一個人把全部心情都獻給藝術，他本身就已經活成了一首完整的情詩，不需要再額外補寫一段世俗的注腳。輿論場對他身高的調侃，在10年間完成了從惡意到善意再到自覺磨趣的演變。起初是赤裸裸的嘲諷，夾雜着對他性別氣質的不解，後來隨着他國民度的提升，變成了某種帶有寵溺意味的梗。粉絲甚至主動用1.6米的小巨人來化解尷尬。如今，當他的音樂成就已經高到無法被任何物理尺寸所遮蔽時，這個話題反而最先被聽眾遺忘。在最近的大型音樂節目中，當他和搭檔並肩而立，鏡頭不再刻意避開他的全身，因為導演早發現，觀眾的目光早已鎖定在他演唱時微微顫抖的睫毛和投入的表情上，那才是真正值得特寫的畫面。他用10年時間完成了一場靜默的社區實驗。當一個人的專業能力足夠耀眼，那些曾經被放大的缺陷會自動縮回他們本該在的位置，成為無關緊要的背景資料。這期間，他沒有起訴任何造謠者，沒有發表義正辭嚴的聲明，甚至沒有在歌詞裡暗藏一句抱怨。他只是持續地、穩定地，幾乎是固執地輸出高質量的作品，像一條沉默的河流，
用日復一日的流淌沖刷掉河床上所有的尖銳石子。如今再提起1米61，人們想到的不再是刻板印象中的矮小，而是那個站在升降台上被抹千螢光棒束拱的身影。舞台為他升到合適的高度，光速衝下往上將他籠罩。那一刻，他俯視着全場觀眾，如同一座被音樂築起的豐碑。而那些曾經用這個數字攻擊過他的人，有的已經註銷了賬號，有的轉為歌迷，有的在多年後的某天深夜偶然聽到他的新歌，突然被一句歌詞擊中，潸然淚下。他們終於明白，自己當年嘲笑的不是一個身高，而是一個不願意被定義，最終重新定義了規則的人。在流量更迭如走馬燈的娛樂圈，周深的存在本身就是一個反常規的樣本。他沒有偶像劇男主角的外形條件，沒有資本追捧的所謂時尚感，甚至他的嗓音在初聽時都帶着某種需要的應的陌生感。可恰恰是這些不標準的元素，組合成了他無法被複製的獨特性。他的成功給無數普通長相、普通身高、普通背景的年輕人注入了一劑強心鉗。原來不必符合模板，也能抵塔頂峰。原來短板可以不是絆腳石，而是讓長板更顯突出的對比色。他對待單身狀態的態度，同樣具有某種示範意義。在一個人人焦慮脫禪、婚戀話題永遠佔據熱榜的時代，他用行動表明，人生幸福感的來源可以非常多元。一段親密關係並非必需品，尤其當你的生命已經被某種更高維度的事業填滿時，獨身不是缺陷，而是一種主動的選擇。他曾在某次雜誌專訪中平靜地說：我沒有在等誰，也沒有刻意迴避誰，我只是剛好現在的生活裡，音樂佔的比例太大，大到裝不下別的東西。這很健康，我很滿足。這段話後來被許多年輕人在社交媒體上引用，作為對抗催婚壓力的溫柔武器。他沒有鼓吹不婚主義，沒有貶低愛情的價值，只是誠實地展示了一種可能性，忠於自我，把全部熱情投向天賦所在的領域，同樣可以活得豐盛而完整。這種不帶有攻擊性的堅持，比任何激烈的宣言都更有說服力。回望這10年，周深走過的路像一部精心譜寫的交響樂，有低沉徘徊的慢板，有高亢明亮的快板，也有沉吟不語的中長休止。他把身高這個曾經致命的弱點，變成了故事裡最不起眼的注腳。他把獨身這個備受爭議的狀態，活成了藝術家專注的勳章。那些嘲笑過他的人，擔憂過他的人，好奇過他的人，最終都在他的歌聲裡踏成了和解。因為音樂是最誠實的鏡子，照不出高矮胖瘦，只照得出靈魂的深淺。而他的靈魂，經過10年的打磨，已經深邃到足以讓所有外在的標尺失去意義。如今當他站在任何舞台上，哪怕穿着平底鞋，和全場觀眾隔着遙遠的距離，也再沒有人會覺得他不夠高，因為他早已用聲音修築了通向雲端的階梯，每一步都踏在音符鋪就的基石上，穩定而驕傲。理性地看待這一切，我們應當承認，公眾對藝人私生活的關注常常越過了尊重的邊界，而身高這類與才華無關的生理特徵更不應成為評價體系中的權重項。周深用10年職業生涯給出的回應，既是一種個人修養的勝利，也折射出行業評價標準逐漸回歸專業的良性趨勢。他的單身狀態屬於私人領域的選擇，外界既無權力干涉，也無必要過度解構。藝術家的情感濃度未必需要以現實中的親密關係來佐證，作品本身已經構成了最充分的表達。從社區心理層面看，公眾對他身高的長情調侃，本質上反映的是群體對完美偶像的刻板想象，而他的成功恰恰打破了這種想象。這提醒我們，欣賞藝術應當去弊傳真，把焦點放在那些真正觸動心靈的東西上。至於感情生活，他是否獨身，為何獨身，越到底只是他個人生命劇本中的一條支線，主線永遠是他的音樂事業。我們作為旁觀者，最理性的態度是保持平和的距離，既不神化他的選擇，也不矮化他的困境，尊重他作為獨立個體在職業與情感之間做出的權衡。
網絡空間中，情緒容易給化，觀點容易走偏，但若能以周深這段經歷為鏡，學佢在評價他人時多一分克制，在理解差異時多一分寬容，那麼這場持續10年的圍觀，最終便有了超越八卦本身的積極意義。願我們都能像他歌聲裏傳帶的那樣，在各自的生活中找到足於自己的共鳴頻率，既不苛責他人，也不為難自己，讓每一份熱愛都找到恰當的貴處，讓每一次注視都帶着善意的溫度。